诉他，你就会醒过来。魂球西门这个故事，它就是走一个比较科学、比较一个实证，走心理学去阐释的角度。它是一个离祖的故事。原作者九瑟夫在哲学和玄学和科学这三者的结合，其实结合得非常好。在改编的时候，基本上是还蛮抓着它的核心精神。最主要的改变其实就是加强人情感，然后家庭关系、爱情这些层面。那随着故事中的主角逐渐深入到鬼魂的内心之后，你会发现其实科学和哲学、玄学的鬼神信仰目的都一样，他就是想要帮那些迷途的灵魂找到方向。你想见的人就在里面。我们每个人好像也都可以从这些故事中获得了一些放下的力量，然后好好的面对明天，对，会得到勇气。这是一个很疗愈的故事。